凄凉地，又走晕了老 baby。一集睡前必刷的《荒野建造》，看完保证让你睡个好觉。今天我猜你们肯定是躺在4条腿的床上，如果猜对了你们就吱一声，没猜对就赶紧修床去。话不多说，开始今天的睡前小故事。深秋已至，霜染层林，落叶铺尽，四海为家的阿龙背着行囊走进一处深山老林，他选中一道背风缓坡，决定在此搭建一座庇护所。阿龙立刻动手，平整的地基是搭建的核心基础。他先用铁铲仔细清理地表，枯枝落叶层层扫净，直到露出坚实黑土，紧接着挥起铁锹，沿着心中预设的轮廓开始挖掘。得益于这片黑土地土质松软肥沃，挖掘异常顺利，坑底越挖越宽，深度逐渐加深。没过多久，一个规整坚实的基坑赫然成型。他随即深入森林腹地，收集来大量干燥蓬松的苔藓，回到基坑，将苔藓秘密平铺于底部，厚厚一层，柔软如天然地毯。接下来就是墙壁与屋顶的搭建，这正是阿龙的拿手好戏。作为寿光农业技术学院毕业生，他深谙大棚结构之道，手法娴熟，心中有图。他寻来大量柔韧细长的枝条，整齐码放，用斧子削去顶部多余分叉，再将统一长度的枝条一根根弯成标准拱形，分别插入基坑两端地面，保持相同间距，覆盖整个基坑长度，瞬间形成一道规则的弧形骨架。他又将剩余枝条横向架设在拱顶之上，用麻绳竹根绑紧，形成一道道加固横梁，整体结构顿时稳固如弓。接着他再次搬运大量苔藓，从顶部开始，一层层秘密覆盖整个框架。前后挡墙也如法炮制，用短树枝一端插入地面，另一端斜搭在上方主骨架上，再附以厚厚苔藓，只在正面留出一个仅容一人弯腰进出的小洞。最后，他在屋顶压上枯木，防止被风吹散，四周再撒满枯叶与断枝，彻底融入林地环境。从远处看，根本看不出这里藏着一座庇护所。这座由双手与智慧铸就的山林大棚，终于有了家的模样。忙碌了半天，阿龙早已饥肠辘辘。他取出随身携带的简易壁炉组件，小心组装，将金属烟囱穿过苔藓屋顶的预留孔，再抱回大量干柴，点燃壁炉，火焰熊熊燃烧，白烟顺着烟囱袅袅升起，在暮色中划出一道温暖轨迹。壁炉完美运行，暮色悄然降临，林间光影渐暗。阿龙决定用一顿丰盛晚餐犒劳自己。他取出铁锅与茶杯，一同架在壁炉上，分别加入清水，先将土豆削皮切成2半，投入锅中，再把大块牛肉放入，慢火炖煮。另取几根林中采来的桦树枝，折断后放入茶杯，随热水慢煮，释放淡淡清香，炖至肉香四溢时，他加入秘制香料，还有一整罐红亮辣椒酱。锅内顿时翻滚起浓郁馨香。当牛肉与土豆的香气弥漫在寂静林间，阿龙小心将锅端下，倒入随身饭盆，捧着热腾腾的炖菜，坐在庇护所门前的落叶上，听着归鸟低鸣与柴火轻响，开始大快朵颐。吃饱喝足，他歪躺在铺满苔藓的柔软地面，壁炉余温烘烤着后背，夜风轻拂树梢，眼皮越来越沉。在这座亲手搭建的弧形小屋里，阿龙沉沉进入梦乡。我是小易，今夜好梦常伴，我们下期再会。